好，你好，请问你是本地人吗？对，台湾人。你是淡水吗？泸州。泸州。淡水附近。哦。那你经常来这里吗？我常来。常来。对。经常过来就是休息一下。对啊，休息或是钓鱼。哦，你喜欢钓鱼？哦。那你觉得这里淡水有什么好吃的东西呢？你喜欢吃什么？花枝丸。花枝丸。那景色呢？景观你喜欢哪里的景观？我喜欢往河口看。哦。对。就是现在晚上的夜景是吗？夜景对啊，下午有夕阳。哦，都可以。对。刚才5、6点钟可能就刚好是。对，不同的时间，不同景色。哦，那所以你经常过来？对啊。好的，那谢谢你啊。